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我是熊猫君。最近我的铁粉涛涛给我提了一个意见，他告诉我煤炭和钻石的化学成分是一样的，他们都是由碳组成的，他就问我能不能做一期把煤炭做成钻石的视频。那既然是铁粉，这个要求肯定是要安排的，我就去网上搜了一下，还真的搜到了一条貌似比较靠谱的把煤炭变成钻石的方法。我们先来看一下短片。这是一个外国人制作的，简单总结一下它的过程和方法，就是把木炭裹上花生酱，然后埋上冰块，放进冰箱冷冻24小时，木炭就变成钻石了。虽然我也不怎么相信，但是我们不去实践一下怎么知道它的真假呢？就算是假的，我们也要通过自己的实践来拿出事实依据。那如果是真的话，我是不是就发财了？好的，现在我们实验正式开始。我的桌子上已经准备好了所需的所有东西，木炭、花生酱还有冰块。我们第一步先把这个花生酱打开，舔一口，啊，是真的没错了。然后我来挑一块比较小的木炭，就这个吧，我们把它放进去。哇，它现在沾满了花生酱。放进冷冻室。The next day。哇，现在整整24个小时已经过去了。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木炭有没有变成钻石。我来把冰块扒开。倒点水让它们融化。我好像看到里面了，真的有点像钻石啊。看到没有，就是这里这一块，不知道是冰块还是钻石。我的天哪，我难道真的做出钻石了吗？哇哇，我靠，我的天哪，这是什么？Oh my god， 这是什么？这真的是一颗钻石吗？我感觉我激动的心都要跳出来了。我们用纸巾把它擦干净看一下。我的天哪，看一下，这真的是天然钻石吗？我们来看一下它的中间有一些裂缝和气泡，这给人感觉就是自然形成的。我的天哪，这太神奇了吧。然而真相是，好吧，刚刚这个所谓的钻石只是跟大家小小的娱乐一下，就是为了我们的节目效果。它是我在拼多多花9.99买的。那我们真正的木炭是在这个盘子里面，我们现在来揭晓谜底。一边是美好的梦想，一边是残酷的现实。通过我们的实际操作之后，我们可以得出结论，按照网上这种流传甚广的制作钻石的方法是做不出来钻石的。好吧，今天视频可能有那么一点点的水，但是我感觉它反映出来了一个非常深刻的人生哲理，成功是没有捷径的。如果你希望你的人生可以像钻石那样熠熠生辉、光彩夺目，那你就必须要经过千锤百炼的锻造，就像钻石真正形成的过程一样，在高温高压的环境下经过上亿年的累积才变成晶莹剔透的钻石。醒醒吧年轻人，现在努力还来得及。就在此刻，视频还剩下最后10秒钟，还不赶紧来个一键三连。